从来没有用过这么柔软的卫生纸。大家讲黄色的那个真的超级好用，所以我觉得这个好神奇哦，这是什么黑科技啊？我为了要买这双鞋呢，我跑了3家店。Hello， 大家好，我是轩。今天呢，我想要来分享一下我前阵子去日本出差，一个人去逛街的时候买的东西。我买了很多可爱的东西，整个是大爆买。想说今天心血来潮可以来开箱一下。首先我买了这个牌子的隐形眼镜，我是在唐吉诃德看到的，看到它是买2送1，然后我就想说，好，那我就买前3名热门的色号，蛮推荐的，戴起来蛮自然。然后再来是这个，在台湾完全买不到的这个粉饼，因为它现在出了一个色号，新的色号是02。我是在一个小间的店，就是在一个百货边边小间的店里面才看到很全的，或者是2个色号都有。不然其实像是在那种 Cosme 那种超大的店里面，这个也是只有看到2号色而已，所以这个在日本其实也没有那么好买。然后我刚好买到了，今天的妆容也有用到这个粉饼，然后我觉得其实，就是跟我想象中的一样好。不过我觉得它跟我之前用的一个蛮类似的，我觉得真的蛮好用的，就是我会拿来贴泪沟，然后这边跟提亮嘴角暗沉等等的，就是蛮万用的。身上的话，我还要买这3个，这个是很有名的腮红膏嘛，就当下直接查看是比较热门，然后就看到这个其实好像台湾也买得到了，只是在日本买真的很便宜。然后我今天的妆容也是有用到这个，在靠近脸颊这个位置。另外的话就是这个一个蓝色跟一个白色的提亮液，那我觉得它们2个用起来其实是差不多的，就是2个提亮的效果跟矫正暗沉的效果好像都差不多，好像可以择一买好。再来是这个大家应该都知道的这个卸睫毛液吗？我不太知道怎么讲。我之前是买蓝色款的，然后我这次想说试试看粉色款的，因为我也看不懂日文，所以我有点不知道它的差别在哪，但感觉粉色款的应该也蛮好用，所以就买来用用看。然后再来是我回购很多次的，这个是整理刘海的发胶，小发胶，这个其实很万用，它不只可以拿来整理刘海，我也会把它拿来当美胶。它的刷子设计的很好，就是你刷起来不会感觉胶水很多，然后结块什么的，就是整个用起来是很轻盈的。像我今天这个刘海也是用这个小胶水去整理的，然后还有这种，就比如说你把包包头会炸毛啊，就是也是可以用这个来做整理，这个真的很赞。这应该是我第3支了吧。然后接下来是在唐吉诃德买的一堆东西。首先是这个，我之前用过黄色，我跟大家讲，黄色的那个真的超级好用。这一罐我已经回购很多次，然后它1瓶可以用超久，它洗起来就是不知道为什么有一种其他洗面乳从来没有让我感受过的那种保湿感，就是 QQ 弹弹的，但是也不会觉得就是脸洗不干净。这真的1罐可以用超久，应该至少半年吧。我这个囤货都还没用完，所以我就想说，那这次我就买另外一个看看。它上面是写混合肌，然后这一款比较是针对毛孔黑头的那种，超推大家买。这在台湾就是到现在都还没有上市，所以我真的很希望他们可以在台湾赶快卖，而且这真的超便宜，这1罐才200多块。然后我还买了这个是 Biolay 的喷的卸妆水吗？我还没有用过，但感觉很酷，因为我这个人就是非常的懒，所以我想说应该蛮适合我的。然后这个也是我回购的，就是我之前用过的一个眼药水，我觉得它就是点起来很舒服，它是有点偏凉的。因为我前阵子买了另外一个眼药水，然后不知道为什么它是有颜色眼药水，就是我每次我就是点的时候不是都会稍微擦一下眼睛嘛，然后上面都黄黄的，想说这是色素还是什么，我就觉得有点怕怕，所以我就又买回来这个，然后这个就是点起来很舒服这样子。我发现刚刚都反光这样子。这个不是在唐吉诃德买的，这个是在便利商店买的。就是之前我在台湾的时候有朋友给我用过，然后我就觉得它用起来超级柔软，就是我从来没有用过这么柔软的卫生纸，所以我就在便利商店看到我就买了1袋。对，它上面是兔子跟这个是熊猫。然后我还买了一堆保健品，那这个保健品的话就不多说了，大家应该都知道，就是 DHC 的什么维他命 C 1人定。对，就这样。我想特别说一个是我老板推荐我的一个很神奇的东西，就是这个。他说，如果你前一天晚上怕明天可能有什么拍摄，然后怕水肿、脸肿肿，看起来整个人很浮肿的话，就可以吃一颗这个。这个就是可以让你隔天不会看起来很水肿，就是有点消水肿的概念。然后我目前有吃过几次，我觉得都蛮有效的。所以我觉得这个好神奇哦，这是什么黑科技啊？就是怎么会让人可以隔天不要肿？我也不知道这里面是什么成分。
然后再来，我还买了一堆软糖，我超爱吃软糖的。我在唐吉诃德其实没买什么零食，就是我就只买了这些软糖。然后我想抱怨一件事情，就是我在唐吉诃德的时候一直想要找薯条三兄弟，可是我怎么找都找不到。我绕了好几次，每一层楼都绕了好几次，我都找不到薯条三兄弟。请问是怎么回事？薯条三兄弟唐吉诃德没有卖吗？然后我这次还买了这个，这是一个点点丝袜跟2个长筒的袜子，因为这个是我老板他们推荐我买，他说这家的袜子品质很好，我刚好一直很想买点点的丝袜，所以我就买。然后呢，我在唐吉诃德还买了这个卷发棒，它是直卷2用的，这是我看 Mindy 推荐的，叫做9012这个牌子。我把包装留在日本了，因为怕超重，然后它就是里面是长这样。我还没有用过卷发功能的，就是我目前只用过直发功能，但我觉得目前使用下来是蛮好，就是它不会让头发很毛躁。接下来就是可爱的东西的时间啦！当当，这个是我在环球买的 Tim 熊的小夹子，我现在来夹一下好了。它好像2只颜色不太一样，可爱吗？好像还好哎。算了，就这样。然后再来是这个蒙奇奇，蒙奇奇超可爱的蒙奇奇，就是这个呢是它的生日吊饰，就是它每一个生日都有一个专属的样式。然后噔噔。其实森林家族我这个算买很少，好不好？我真的想去日本，就是想找一对森林家族的吊饰，然后爆买一波。那没想到梅田，因为我们是住在梅田附近，梅田那边就是没有，就是要么是遇到在整修，要么就是没有买吊饰。对，那我就是只买了这个，现在直接现场来开箱一下。它的款式有这些，噔噔噔噔，是兔兔这只我没有可以。这个是要干嘛？这个是东西要干嘛？应该不是少了什么东西吧？然后再来，一定少不了三丽鸥的东西。我终于买了晒黑 key 跟这个其实我有一只红色的款式，但是我选的粉红色蛮可爱的。然后呢，今天的重头戏呢，就是先跟大家讲一个故事，就是我想要买贵州户的鞋子。我为了要买这双鞋呢，我跑了3家店。我一开始找梅田车站附近的一家，但是那家就是没有货。然后他跟我说要去一家叫做南波店的货，他就这样帮我搜 Google 这样搜寻。然后我就好，隔天就跑去那个南波店，我还找超久，因为呢它是在一个类似美食街的地方，就是 Google 地图会错乱，然后你会一直绕来绕去，我还跑去问当地人的那种。然后结果一到那边就是一间小小的店，然后我还排队等了一下，然后就跟我说没有那款，然后我心里就很生气，我想说奇怪，就是怎么会跟我说这边有货，然后我来了，然后又没有货。后来我就在附近找，因为他再走一下就是到那个新在桥那边，那我就想说那我就往那边走。然后沿路上我就经过一家店，然后我就想说这间应该是新在桥店，就是很大间。结果就在那家店买到了，然后我后来一查，发现那一家就叫南波店。那我说那我刚刚上一家去的是什么？然后你们知道怎样吗？就是其实2家都叫南波店，就是那天我去的第一家店员他搜的那个南波，他是用英文打，所以英文打跟中文打，中文就是他2家都叫南波，英文叫 Nambo， 反正就是这2家名字很像。然后我买的是这双，超级好看的，这个它的这个边边是有点就是亮面的。然后大家知道这双就是我在试穿的时候有2个连续，应该不止2个，是好几个，在我试穿的时候就突然想要跟我也借来试穿，就是代表这双就是比较不算大众款，可是大家看到的时候都会觉得蛮好看的一个比较低调、比较小众的款式，超级好看的。还有这个是一个是兰蔻粉底液，然后一个是妆前乳这样子。这个真的在日本买便宜好多，所以我就直接买了2个，就是真的价差很大对，大家一定要去日本买底妆。那以上就是我这次去大阪买的东西，希望有帮助到大家。就是大家如果要去日本玩的话，也可以参考我买的东西。如果大家喜欢的话，我再拍类似的影片。拜拜。